失去亲人伤痛的还有知名作家九把刀，他的岳母在日前接种完 AZ 疫苗之后猝逝，目前解剖告报还没出炉。但九把刀昨天在脸书上发文，表示他把医学专家的说法都做了笔记，写了一封陈情书，希望法医可以再验一下免疫荧光反应，还有小板第四凝血因子抗体。法医高大成说，这两种方式的确都是可以验出当事人在接种疫苗之后有没有出现过敏现象，也可以说明他的猝逝是否跟疫苗有关。知名作家九把刀的岳母7月26号施打完 AZ 疫苗后，在7月30号猝逝。生前岳母透露背部有严重的剧痛，也伴随呕吐。有医师认为恐怕是主动脉剥离。过了一个月，为了追查确切死因，九把刀有了新动作。九把刀脸书发长文追悼岳母，说没有妈妈的日子一切不会如常，也透露半夜时老婆会无预警的大哭。另外也说自己把医学专家的说法都做了笔记，写了陈情书，希望法医可以验一下免疫荧光反应以及小板第四凝血因子抗体。九把刀强调自己和老婆需要知道答案，也希望追出岳母猝逝的真相。你也不要证明，就是说对你那个免疫合体里面又采取里面的抗原出来，原来是 AG都抗原嘛，那就对了。法医高大成也认同，同时说，就算是胸主动脉剥离导致，也得去看看破掉的动脉中有无适宜红性白血球的聚集，因为这也能推论是否有延迟性的过敏。现在有接受解剖，当然答案就呼之欲出嘛。就跟他讲，你有做过那个点无？就是说，你有没有把那个组织拿起来做切片？啊，里面有没有很多的是红性白血球？然后有没有很多免疫复合体在里面？解剖报告最快1到2个月就能出炉，而九把刀的陈情是否有被看到？最终结论能否解答家属的疑问？这真相不止九把刀想知道，外界也关注。记者陈长厚政论台北报道。